个 level，它会强调这个速度是就是读各种各样的文章，那但是会以那个文学和这个humanities，就是因为我想很多朋友都我们知道这个阅读这个速度，如果对这个课题不是很熟悉的话，这个速度也会慢的，所以他会教以文学为主的这个阅读速度。那写作呢，主要是 narrative，就是这个陈述性的写作。那他解释了一下这个 dynamic，那我想怎么翻译应该是活力 dynamic 活力性的写作，主要是怎么用词用各种各样的词来这个提高写作能力。但是呢，这个第四个 level 呢是精准性的，因为如果说有一个话题的话，你要把这个事情陈述得非常精准的话，叫 that's why 这个命题叫这个精准性的写作。